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红糖配一物，肺里的垃圾一扫而光，连喝2天，痰也没了，喉咙也滋润，超舒服。每年到冬季，我就特别烦那个喉咙不舒服的感觉，早上起来咳半天都吐不出来一口痰，喉咙里面像卡了东西一样，干痒难受，话说多了嗓子还发紧，喘气都非常的不顺畅。以前我总是吃点药，挂点盐水应付一下，可后来发现吃药打针也不管用啦，久而久之吃多了还怕有副作用。直到有一次，我75岁的老妈从乡下来看我咳得厉害，就教了我一个土方法。这个方法非常的简单，还不需要花钱。她说这是老一辈传下来的，简单又管用，不用花钱哦。我开始也是半信半疑的试了试，结果才喝了2天，痰也没有啦，喉咙也滋润啦，整个人都清爽了很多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经历，顺便加上这些实用的小攻略，希望能帮助到和我一样这种问题困扰的朋友。先来说说我具体的情况。我是个上班族，平时工作很忙，压力很大，一到天气凉就容易感冒咳嗽。去年冬天我还因为加班熬夜多，喉咙干痒发痛，痰又多又粘稠，说话都带着沙哑的声音。试过喝热水，吃润喉糖，打过针，吃过药。后来老妈来了，看到我这副样子，摇了摇头。她说你别老是依赖那些药物，家里面厨房有个宝贝，你赶紧用起来。说这是老一辈人留下来的土方法，还手把手教我做，那就是红糖。红糖呢，一般家庭都会有备用着。红糖它是属于温性的滋补品，平时很多女性有痛经都会冲一杯红糖水来喝，能够缓解痛经。尤其是冬天，女性朋友容易手脚冰凉，适当的冲一点红糖水来喝，也能够缓解手脚冰凉的作用，还能够越喝脸色越红润。所以呢，它不仅对于滋补有一定的作用，红糖还具有一定的温和身体的作用。从传统的医学角度来看，红糖性温，对于一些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有痰，喝红糖水有一定的缓解症状的作用。风寒感冒时，人体会受到寒邪侵袭，喝温热的红糖水能够让身体微微的出汗发热，在一定程度上有助于驱寒暖身，减轻咳嗽等不适的感觉。红糖水还可以补充能量，对于感冒期间身体较为虚弱的人来说，是一种简单又能够补充能量的方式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准备一个小萝卜。萝卜不需要去皮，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。白萝卜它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而且价格很便宜，1块钱1斤。萝卜水分非常足，尤其是冬天，我们很多人都非常的爱吃，不管是煲汤还是炒着吃，腌酸的吃都非常的不错。白萝卜还具有一定的止咳化痰的作用，能够促进消化，增强身体免疫力等多种作用。萝卜它是凉性的，味甘，特别适合秋冬季节去食用。它含丰富的芥子油、维生素 C、膳食纤维等成分，能够减缓咽喉不适或者是嗓子疼痛，能够有效的改善呼吸系统功能，同时还能够帮助调节肠胃功能。
白萝卜中的芥子油和硫化物是发挥止咳效果的关键成分哦。这些物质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分泌，稀释痰液并进行排出，缓解咳嗽的症状。此外呢，白萝卜的抗炎作用还能够减轻咽喉红肿、疼痛、干痒，特别适合风寒感冒或者是燥热引起的咳嗽。痰多、痰粘稠，不易咳出，那吃白萝卜再合适不过啦。白萝卜属凉性，而红糖它是属温性，两者搭配刚好可以中和，这样喝起来也不会伤害我们的脾胃。接下来再来切几片生姜，生姜同样不需要去皮，清洗干净就可以啦。生姜呢，它是我们厨房中重要的调味品，炖肉、蒸鱼都离不开它。尤其是冬天，很多人感冒、咳嗽都会想到生姜。生姜对于感冒、咳嗽、痰多有一定的作用，它主要体现它的温中散寒、化痰止咳的作用。生姜中的姜辣素和挥发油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驱散体内的寒气，有效的缓解咳嗽和痰多的症状。生姜它也是属于温性的，所以呢，搭配红糖和白萝卜一起煮水，事半功倍。生姜它是性温，能驱除体内寒气，改善因为风寒、感冒引起的咳嗽、痰多，还能够有效的促进痰液排出体外。生姜中的姜辣素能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帮助稀释痰液，容易咳出，还能起到一定的抗炎杀菌作用。生姜对于抗炎杀菌有一定的作用，有效的减轻呼吸道感染引起的炎症反应。生姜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然后呢，把白萝卜、生姜和红糖一起放入锅中。清水的量，我们每次加入1碗半左右就可以啦，不用加多。然后直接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慢煮10分钟，然后关火再焖5分钟。5分钟之后，直接装入碗中就可以喝啦。一定要趁热喝哦！一定要趁热喝，一定要趁热喝。重要的事情说3遍。喝完之后，身体暖暖的，没有多久你会出一身的汗，感觉寒气都散了。第二天早上起床，喉咙就不那么堵了，痰也变少了。老妈说，萝卜能够帮助把肺里面的湿气排出来，生姜起到一个驱寒的作用，红糖既能调味又能暖身，这3样加起来效果翻了好几十倍。我自己体验下来，确实比吃止咳药和打针都要舒服得多。关键是没有任何负担，喝起来跟喝热汤似的，味道也特别好。如果你也有跟我一样的经历，赶紧动手做起来哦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